想跟你们分享四款夏日冰淇淋的做法，都超级的绵密，但是同时又低脂低卡。我们话不多说，开始今天视频吧。首先我们需要准备冻蓝莓、冻树莓、冻好的桃子、冻好的菠萝，想要绵密口感的话还需要一个王牌水果冻香蕉，也选择用这样长黑点的香蕉，还可以增加甜度。香蕉一定要去皮掰开再冻，否则就会变成这样。先做我最爱的卡布奇诺口味吧，放进冻香蕉，加上浓缩的咖啡液，盛出来倒进融化的黑巧在表面上，黑巧冷脆成脆皮，吃一口简直就是健康版的梦龙。想要皮肤美丽抗氧化吗？用一点冻香蕉，加上大量的冷冻莓果和一点燕麦奶，这个颜色也太好看了吧，酸酸甜甜，热量超低。再来一个桃桃乌龙吧，冻香蕉加上冻桃子，来一点乌龙茶，味道特别的清爽，我可以再干一碗。如果你想念热带海岛的风，可以用冻香蕉加上冻菠萝，倒进一点椰子水，最后撒上椰子片，我尝一口。这个假期你打算做哪个口味呢？弹幕里告诉我吧，我们下个视频。